抱歉，我本该准备一场更体面的欢迎仪式。你这个疯子，停手吧。夏佐，汉克他本该以你为荣，你不配提我父亲。可惜啊，你好像已经忘了你父亲的牺牲是为了什么。别怕，睡着了就不会痛了。够了，冥顽不化，愚不可及，我要你们亲眼看到世界的重生。